中国历史上能被称为祸水的女人不少，但是能善终的却鲜有其人，更难得的是能和真正爱自己的人幸福到老，恐怕历史上也就只有夏姬一人吧。她曾与至少八个有名有姓的男人发生过肉体关系，所以历来被视为春秋恶名流传最远的淫妇当娃。她在陈国的时候就与义军二卿同时通奸，被掳入楚后又引得楚国君臣竞相争逐，后嫁之夫连尹相老战死后又被其子黑曜争之，终于落得个杀三夫、义军、义子、儿王一国两卿的名声。但这远不是夏姬艳史的全部和终结，与楚国重臣申公巫臣四约陶晋并携手终老，成就了他历尽坎坷的人生中最后的圆满。夏姬的一生就是挣扎在爱欲与情欲之间的一生，所幸的是申公巫臣这个迟到的男人力挽狂澜般拯救了他无奈的沉沦。夏姬出身于一个带有神秘色彩的诸侯之家，他的父亲是郑穆公，名字叫做兰。关于他的故事还有一个美丽的传说，郑文公有一个贱妾名叫燕吉，梦见天使给他一支兰花，说我是伯仇，是你的祖先，把兰花送给你的儿子吧，兰花有国香，佩戴着它，别人爱你就像爱兰花一样。不久文公见到燕吉，竟也送给他一支兰花而让他侍寝。燕吉大概想到那个古怪的梦，以为一定有幸福的婚姻生活了吧，便把那个梦告诉了文公，还说我地位低贱，如果侥幸怀了孩子，别人不相信的话，我能用兰花当作为信物吗？文公说好。燕吉生了穆公，取名叫兰，所以后来称妇人怀孕为孟兰。春秋之事，众多国君的女儿，尤其是美貌如花的女儿，大多不是嫁给了周王，就是嫁给了诸侯或是诸侯的儿子，可夏姬偏偏是个例外。夏姬本是郑穆公的女儿，虽是庶出，却也归为一国的公主。按说郑穆公本身就是其父郑文公的贱妾所生，他应该不会歧视这个同样庶出的女儿，可不知为什么他就是把这个女儿嫁入了一个比郑还小的国家陈国，并且是嫁给了陈国一个普通的大夫夏玉书。夏姬初到陈国的日子应该是平静而幸福的，她与丈夫夏玉书应该是郎才女貌相得益彰，但是不久夏玉书便亡故了。关于夏玉书的死因史无所载，虽然后来的野史和小说都说他死于夏姬的采战之术，但这未免都是由夏姬后来的淫乱生活所附会出来的无稽之谈。除了家业，夏玉书还给夏姬留下了两样财产，一个是儿子夏征书，一个就是夏姬之名。夏玉书活着的时候，夏姬应该是一个知足而快乐的贵妇，大夫之家也已足够他养尊处优，让他可以一边哄着年幼顽皮的征书，一边在自然的阳光下舒展自己的天生丽质，或是在轻浮的帷幕内保养自己吹弹可破的肌肤。可是夏玉书死后，他就有了情夫。如果说他只是因为寡居女子的生理欲望无法宣泄而寻找到一条隐秘的路径，人们或者多少还可以原谅其礼法下的无奈，可是人们不能容忍的是他竟然同时拥有三个情夫，是三个，而且是同时。说起来，夏姬这三个同时存在的情夫可是颇有来头的，他们是陈国最有权势最有地位的陈国国君和手下两个最具权势的执政卿。关于这段会史，诗经陈封朱林曾经有过毫不隐晦的表述，胡为乎朱林，从向南兮，匪是朱林，从向南兮，驾我乘马，说于朱也，乘我乘车，朝食于朱。朱林是向南，也就是夏征书的封地，夏姬平日就居住在那里，他的三个情夫也就频繁地往来此处与夏姬幽会。左传宣公九年记载，陈灵公与孔宁移行复通于夏姬，皆中其祖父以系于朝，谢也谏曰，公卿宣淫，宁无效焉，且闻不令，君其纳之，公日无能改矣，公告二子，二子请杀之，公弗进，遂杀谢也。谢也无疑是陈国少见的一个赤胆忠心的臣子，对君王能臣厉害且敢臣厉害，但终于在陈灵公的阳奉阴违和佯装不知中被两个无耻小人所杀。如果说陈灵公与孔宁移行复通于夏姬尚可作为三人和更多人心照不宣的情形存在，那么大家都穿着夏姬的贴身内衣以系于朝的不以为耻反以为荣，不仅仅是正人君子难以容忍，就是号称开放包容的现代人估计都惊呼辣眼睛。面对这样一群寡廉鲜耻可以穿着同一个女人的亵衣在朝堂上戏谑取乐的男人，连最基本的人格尊重都得不到实现的夏姬与他们的肉体关系，谁能相信会是出于自愿与义军二卿同时私通？也许是夏姬出于无奈，也许无奈之中他也会偶尔相信他们的甜言蜜语与信誓旦旦，也会沉溺于肉体的欢乐，用以麻醉自己不能自主的神经。但当他通过三个人皆忠服以系于朝这样一个细节洞悉了自己身为玩物的本质后，他又怎能不为自己的人生处境心痛如割？
无论夏姬与多少个男人在暗夜的光影下发生过情愿或不情愿的肉体关系，但她首先是一个人，是一个有着被尊重的需要的人。而对于因她而起的谢野之死，夏姬的心上恐怕也会有恻恻的浅痛。而最痛苦的一个人应该是夏姬的儿子夏征书，试问谁能容忍有这样一个母亲存在？终于夏征书忍无可忍，终于爆发。宣公十年，陈琳公与孔宁宜行父饮酒于下室，公谓行父曰：“征书四女。”对曰：“以四君。”征书并之。公出，自其旧舍而杀之。二子奔楚，一切都仿佛来得很快，似乎只是因为一句玩笑就有了陈后被杀、二子奔楚的结局。其实的征书已经成年，夏姬与三人的淫行只是发生在夏玉书过世之后，征书的身世不存在任何疑问。可这三个人却公然拿下征书身世开玩笑。当时的场面是这样：陈国国君对宜行父说：“夏征书像你。”宜行父对国君说：“不，夏征书更像你。”这句话放到现在，我不知道有几个人能忍住不爆发。但夏征书竟因为一句征书似乳而动了弑君的念头，应该说只是为了尊严，为了自己，也为了母亲的尊严。征书弑君之后，夏姬的心情一定是极度灰暗至为恐慌的，但她不是因为担心儿子将会讨伐她的淫行，而是担心儿子的命运。果然，第二年的十月，楚人便入陈杀死了夏征书，而不情愿的陈人也被迫重新接纳了孔宁和宜行父这两个奸恶之徒。但夏姬却在承受着狮子之痛的同时结束了她的陈国岁月，她被楚庄王带入了楚国的都城。征书是夏姬唯一的孩子，是夏玉书死后她唯一的梦想和希望所在。如果不是为了保全征书，夏姬也许不会落到万人唾骂的地步，但征书之死又的确是因她而起。正所谓我不杀伯人，伯人因我而死。面对征书之死，夏姬怎能不有万箭穿心的痛楚？楚人入陈的理由是讨有罪，有罪者就是弑君的夏征书，但夏姬与陈国勘乱有何干系？杀死征书又带走夏姬，楚人的醉翁之意当然绝不仅仅在于一个酒字。入楚之后的夏姬又成为楚国君臣征逐的对象，从国君到公子无不对其垂涎欲滴。最终获得这件战利品的襄老战死后，他的儿子黑曜又在父亲尸骨尚未回归故国之时便毫不忌讳，顶着不孝之名迫不及待地强迫夏姬顺从自己的淫欲。如果说在陈的夏姬还有值得怀疑的主动的淫欲，那么入楚后的夏姬的一举一动就已经失去了自主，甚至在还没有摆脱丧子之痛时就要被迫接受又一次莫名其妙的婚姻，而且是被当作礼物一样赏赐于人。而襄老死后，夏姬似乎又不可避免地落入了黑曜的掌控，但此时一个人的出现让夏姬完成了自己人生最华丽的转身，让她从此与淫乱的生活绝缘，让她从此可以享受岁月的静好，让她从此找到了人生最温暖的怀抱。这个人就是此前曾经在楚国君臣面前极力诋毁她的申公吴臣。吴臣出身于楚国宗族，又名屈巫，字子陵，曾为楚国深陷的地方官，故曰申公吴臣。左传中吴臣与夏姬的关联始于楚讨陈夏，夏姬入楚后庄王欲纳之，吴臣反对说攻打陈国是为了讨伐有罪的人，而一旦纳了夏姬就变成贪图美色，对君王的名声不利。公子子反流露出相同的意思时，吴臣又以是不祥人也的立论打消了虽好色却更惜命的子反娶她的念头。史书上找不到吴臣与夏姬在此前是否曾经相识的依据，在此后也看不出二人相爱的因由，但两心相许后漫长的等候和历经艰难相聚后宁静的相守，让我们有理由相信他们之间存在着美好的爱情。吴臣说他是个不祥的人，说子蛮、玉书、灵侯、夏南之死和孔宁、宜行父之奔甚至陈国的覆灭都应归罪于他，他好像丝毫不为他的美色所动。也许他说的是真心话，那时的他真的认为这个美丽的女子就是一潭深不见底的祸水，不但杀父克子还会导致国家的覆亡。也许他说的不是真心话，而是以一见钟情的方式爱上了这个不得已任人摆布的不幸女子，他的话只是在情根深种的状态下以雄辩只此为自己未来可能的婚姻排除劲敌。吴臣谋娶夏姬的第一个步骤是要让他摆脱楚人的控制，而夏姬居然也就听信了他的话。可是他给夏姬的只是一个简单的承诺，无聘女，虽然礼记内则云聘则为妻，也就是说吴臣承诺要给夏姬一个夫人的名分。他对他的态度比从前的许多男人都更加郑重，但对夏姬这样一个阅人多余且声名狼藉的女子来说，礼法的约束已失去了最基本的力量，
婚姻的拯救也不再具备原始的意义。香老死后，如果只是为了下一桩婚姻或是寻一个男人共享清间枕上的余生，他完全可以留在黑曜的身边，绝没有必要接受巫臣的建议冠冕堂皇的理由返回阔别多年早已陌生的郑国，并在非女非夫的忐忑中等待他的迎娶。左传未记夏姬归郑的具体时间，但总归与香老之死相去不远，夏姬至少等了巫臣四五年是没有问题的。那个时候他们有爱吗？他们为什么会爱？我们都不得而知。我们只知道巫臣在寻找机会，而夏姬在静静的等待。以人们对夏姬的态度，如果这期间他的生活中有任何相关于男人的风吹草动，史家之笔是无论如何都不会放过的。此时的夏姬刚刚步入中年，其风韵自然较少女更盛，只要她想，钻穴于墙之徒应该不会太少。但是她的生活中却似乎再也没有出现过风化问题。从夏姬盛年的定力推想从前，他在陈国君臣樊篱之下的无奈岂不是愈发的昭然若揭？吴臣没有食言，他向郑国行聘，也得到了郑国的应允，但他不能立刻就娶到夏姬。吴臣在等待一个合适的时机，而且他知道，如果他真的娶了夏姬，曾经阻止楚庄王和公子子凡娶夏姬的他就再也回不到楚国了。当若干年后，身为楚国重臣的巫臣建立前言带上全部家产借聘其之机为夏姬弃官逃国私奔入境时，连锦侍陆羽的申书贵都发现他眉宇间闪烁着隐藏不住的丧钟之喜。毕竟爱情是无法掩饰的，